我不知道 iPhone 闹钟声音雷达有多少人会觉得很厌烦。如果会，请在公屏上打1；不会打2；直接无视，继续睡觉打3。反正我是非常厌烦。那为什么这种声音会让我们听上去感觉厌烦呢？这还要从人的声音感知说起。英国纽卡斯尔大学医学院做了一个试验，收集了人们认为难以忍受的74种声音，并将这些声音播放给试听者，要求他们按照厌恶程度进行排序。排序结果显示，受听者最厌烦的前5种刮擦声分别是刀子刮玻璃瓶、刀叉刮玻璃、粉笔刮擦黑板、橡皮摩擦玻璃和指甲刮擦黑板的声音。为什么会是这些声音呢？人类能感知到声音频率范围在20到2万赫兹，以上测试的5种声音都达到了2000赫兹以上，这足以让人产生不舒服的感觉。试想一下，如果你对一个女人尖锐的叫喊声频率在1000赫兹难以忍受，那么你就能理解为什么讨厌达到2000赫兹的声音。而且在测试中还得出声音音频介于2000赫兹至5000赫兹之间时，人耳对它最为敏感，也感觉最难听。这种反应源自大脑中的杏仁体，它会让人对高频尖锐的声音产生厌恶感。杏仁体是大脑中2个像杏仁的神经元聚集组织，有调节内脏活动和产生情绪的功能。人类对尖锐的高音特别厌恶，是因为杏仁体对上述音频难以忍受，传达痛苦信息给听觉皮层，让人感到头皮发麻，来排斥这种刺耳的声音。对了，还有刚出生的婴儿的哭声，也是在2000赫兹至5000赫兹之间。大概是人类进化过程中生成的古老生存本能，来确保刚出生的婴儿不会被忽视。说到这里，大家应该已经知道，是的 ，iPhone 闹钟的默认铃音雷达频率就在2000到5000赫兹。再加上，如果你每次醒来都听到同样的声音，你的大脑就会把这声音与不好的事情联想到一起。有一次，老板问我，你是不是讨厌这份工作？我回答不讨厌，我讨厌的是雷达。虽然我很厌烦它，但是它确实是让我起床最快的声音。现在 iPhone 也有了新的起床闹钟早起者，但是这会拖延我的起床时间，所以到现在我依然坚持用着雷达。你们说我是不是有点贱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那我们下期见。